姑娘到了。我懂你，你懂我，什么都不用说。你的敏感和脆弱，请放心的交给我。我天底下怎么有长得这么好看的人？心越美，错过陌生到相濡以沫，爱情故事的始末。这小模样。光是站着就赏心悦目。婉儿，你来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